那么很多人都涌到我们这个组织来。我必须要说，马英九跟华人合作呢，是有一个重要的因素，互补性很强。他们有的我们没有，他们的耐心，他们的他们的这种集体行动，他们互相之间的爱护啊，就不是像我们这个华人，华人呢都是不断的去寻找哪一个地方最快可以取得好处，他们就往那个方向去，不能够耐久，忠诚度有问题，忠诚度有问题，那么就跳跃的这个方式啊，太快了。但是马英九很少这样的现象在我们的组织里，所以因为这个因素呢，我后来得出的结论是，他们的文化跟我们的文化有共同点，我们的儒家思想跟他的回教的这个文化和文明呢，有很多共同之处，比如我们经常讲这个什么忠孝仁爱信义和平啊，在他们的这个文化里头啊，也存在。所以，因为我们强调文化的共同，使到我们之间呢的这个合作就有亲兄弟一样，而且他们取得了很好的成绩的时候，他们又懂得感恩我，跟我们也取得很好的成绩，又给他们更好的照顾。像这些做法呢，就不是一般的人呢，他们喜欢这样去做，替他这样的这个虔诚的服务，去满足他们。什么都可以谦让，然后你做的越多的时候，他们越感觉到你们是真心诚意要帮他的忙，所以这三两年来哦，我们在这个直销这一块哦，发展得非常非常的快，那么这跟文化的交融，大家心人同此心，心同此理，或者应该说了哦。就是他们的那个理念跟我们的理念都是把我们华人也当作自己的兄弟，我们也把他们当作是我们的四海之内皆兄弟，也不把他当作是说马来人，那么又不会去表达说马来人有这个缺点那个缺点，在我们来看，他们这批人比华人呢更加勤劳，更加忠诚，更加这个什么有耐心，而且更加喜欢集体的活动，所以一有成绩，他们的那种高兴啊，可以使到整个集体啊合在一起，一个人要上台，就百个人跟着上去给他鼓舞，他们这种鼓动的这种一种鼓舞的心情啊，表现得无疑。那对我们内部的这些华人，每一个为他服务的，在他们演讲的时候，他一再的称呼，一再的给你，要称为你为他的大哥，称为你是大哥，称为你是属于他的这个叫做相等于大多啊，相等于叫做有些人他也称他为叫做哎呀安的，来称呼我们里头的这些领导人，你可以想象到那种水乳交融的现象啊，能够在我们的公司里头出现呢、它是什么原因呢？就是因为我们的心态跟他们的心态是一致的，这里都有一个。